你好，您报名参加咱节目是遇见什么问题了呢？就是吧，我和老公吧都是有婚史的哈，已经是有一次婚姻离过一次了。我们对这次婚姻挺重视、挺珍惜的。以前吧也没发现他怎么着，就最近这2年吧，发现他特别的那个爱喝酒。不能说第一天一次嘛，也差不多。你喝完酒吧对身体也不好，而且耽误工作。再就是吧，他对我们这个花钱吧没有什么规划，300、200一出去就没有了。你说我们这个岁数的，上有老下有小的哈，日子真是的也不好过，钱也不好挣，说实在的，真的我真是生气，可生气了。哎呦，你说我们这日子怎么过呢？掌声有请这对，有请。王先生53岁，来自山东个体；女嘉宾刘女士46岁，同样来自山东个体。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小片里说你们是再婚是吗？哎，对。都各自有过一段婚姻是吧？对。那你们俩结婚多少年了呀？我们俩结婚14年了。哎呀，那时间也不短了哦。对。怎么了呢？我听小片里面大概提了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大概说喝酒是吧？对。这喝酒有多严重啊？他几乎是天天出去喝酒。天天喝呀？他比较热心肠嘛，在我们小区里后头人缘不错，就是多少就会点手艺吧哈。谁家呢三轮车坏了什么的，或者那门坏了，他不给人修去，帮人修理请他喝酒。我说这样又不能天天出去，我说你别去了哈。他说哎呀不好意思，一个小区的你打电话老打电话不去也不行哈。等于他帮人修东西，人家请您喝酒是这意思吧？是。每次都喝多吗？还是喝一点儿？喝的不少。他们这一伙人基本上没有喝过他的。您是喝的最多的？对。每顿能喝多少啊？半斤一多吧。不醉啊？没有醉过。那你天天不回家吃饭，那老婆怎么办啊？人家叫你去吃饭了，要不去的显得面子上也没有的。就是反正现在您的这个晚上的应酬比较多就是饭局多。饭局多。这除了饭局之外，还有什么不满意吗？本来呢，我们这工作吧，就是天天出去安装。基本上我都带工人过去，有什么大问题打电话让他过去。对他就是他是安装什么呀？就安装的通风管道。现在不是环保，我们现在做的环保这一块。厉害了！其实他也能干，但是他不干是吧？他基本上不干，也偶尔是干一点。您在家里不跟他提吗？别喝了。他不听啊，天天唠叨，说过好几次了。回家就开始唠叨，能不能不喝了？少喝一点可以的，反正不喝是不行。他说了，不吃饭我也不能不喝酒。听明白了，就是酒对他来说很重要，是吧？喝酒耽误事嘛。你看回来我女儿来了哈，好容易回趟家。她不上大学了嘛。回家了，说咱今天中午咱们吃火锅吧，天怪冷的。她吧，我去出去买菜吧，她也心挺好的，出去买菜。结果嘛，左等不来，右等不来，到了12点多了，给打电话了。那个有酒场了，他们给我打电话让我去喝酒去。我说你喝酒去，我们怎么办呢？他说我给你买点排骨吧，给送家去，你自己做吧。12点多了才送家来，我们吃饭还都1点半了。刚才说的女儿，你说我女儿是您第一段婚姻的孩子是吧？对，我女儿。你们俩结婚之后这14年有自己的宝宝吗？没有。没有，觉得到这个岁数喝点就喝点了是吧？对，也没什么感情问题，不就爱喝点酒是吧？你觉得事儿不大，是不是这意思啊？这就是。还有说呢，我给他买东西了，他回来也犯法。有一次呢，买苹果去。我看着那个卖苹果的卖的挺好的那些苹果，我问他，我说我买一点苹果给你吃，他说你尝一下好吃不好吃的，我说人家不让尝的，那么多人买的，人家不让尝，就是在一个批发市场上，我就买了一筐回去了，他尝着吃了呢不好吃，对吧？就开始了说你不让你买的，你非买回来，你这么不好吃，这么扔掉了，哎呦，天天肚子就这一个事情想起来就说，想起来就说。人家给你买东西，你干嘛说人家呀？数落人家干嘛？买的不合适，太难吃了，他自己都不愿吃。所以就这么点事儿是吧？小事还有事，这都是小事。没完的。有大事吗？大事他那个背着我借钱，借给别人钱。我借给人家别人钱，那是我是也是从别人手里借过来
借给他的，我没有拿咱们家的钱去弄这个事情。哦你说一个表弟嘛，他家里孩子订婚要买房子，我也手里也没有的，我说我给你转借一下吧，就是我从我们朋友那里转借了3万块钱借过去了，说是6个月以后还过来。结果呢，他没有还过来，他就手里紧着，他没还过来。我借钱的这个朋友呢，就是家里去问去了，他不知道的，我们给他讲这个事情，给他一说呢，他急了给我，哎呦，就说你为什么这个事情不跟我说呢？对。那我也想了，就是他半个年要还过来，就还给人家的，不碍这个事情的。你哪能知道这事儿？没想到办酸了，他就不还过来了啊。后来这钱谁还的呀？还是我表弟还过来了又。哦，又还回来了。这事儿觉得特别大吧？对呀，主要是他那个表弟吧，不怎么着调。哎，他是好人的话，咱可以借给他，对吧？哦，所以那你们俩之间没什么呀？他老爱管闲事，知道吧？管什么闲事啊？什么事都管。比如说吧，就是我们小区的那个大灯嘛，人家应该是小区里装的哈，我们家正好有一个，他说咱家有一个，咱给他装上去吧，他就给他装上去了。结果嘛，他们晚上没事吧，经常在打扑克哈，吵得人家那个门卫上的人睡不着觉，人家就说了，你看你装个灯干什么？你吵得人睡不着觉。他这也生气了，你这我好心好意给你装一个灯，我们家的灯哈，给你装上去了，你嫌闲，也没落好。这咋了呢？我听起来没什么事儿，不挺好的吗？谁家过日子不都这样吗？他就是开始有点大事小事就回去开始做饭肚子这些事情啊。他老嫌我这个事情不该做，那个事情不该做的。上几天我女儿就是手机掉了。你女儿是谁女儿？就是她那个。哦，哎妈，她叫就是我女儿，人家。哎，把那个手机弄掉了，弄丢了。丢了之后呢，就用着她那个旧的手机。女儿不敢给她讲呢，就给我老师说，她说这个旧的手机不太好用。我说不太好用的，我说你回来的时候啊，我先给你买一个，先不让你妈知道的，让她知道她不让给你买。等到回来之后，我和女儿就去了，到那买了个手机。警声一响，她听到了，就是为这个手机也开始给我闹啊，不让你买，你非给她买，哎，就这样。其实本来嘛，我们的条件也不是这么好，你看我们接着一个活儿吧，就能挣个钱，有时候好几个月接不到一个活儿，就1分钱不挣。我们的房子吧，才买了那个5年的房子，而且还有贷款。你看上一楼下一小的都得需要花钱，他吧也是，哎呦，出去什么看的什么好就买什么，看到人一个女的买什么了，哎，今儿这个东西挺好的，就给我买回来了。给我买回来能穿也行啊哈，你看我那橱子里就这裤子，哎呦7、8条裤子能穿不能穿的，我说你从哪买的，你就退回去吧。他也嫌烦，不愿退。听明白了，这次听明白了，等于家庭收入不是特别好，但是呢，你这个老公好像过得还挺潇洒，是吧？对，又出去跟人吃饭，瞒着你把钱借给别人，是吧？我现在能理解为什么买一箱苹果他会觉得那么难吃，他会把它当个事儿说。你是不是觉得这个人花钱不太会规划呀？对，他不会算。那我问你几个问题行不行？他对你女儿好吗？对我女儿还行，挺不错的。哦，看出来了，因为你说的时候叫我女儿，他说的时候是我女儿。但是他说的是你女儿，就是他是对你女儿好，对吧？他对我女儿好。他对你好吗？对我也行，倒是也还不错。我看你们争执关于钱的争执都是他花钱给你买东西，他自己会乱花钱吗？他自己会乱花钱，他跟谁都舍得花。朋友他也舍得花。舍得花，吃喝。吃喝你跟朋友在一起了，你肯定要请人的。好，那你今天来想让我们帮他什么呢？就是请老师帮我吧，就劝劝他少花点钱。毕竟我们你看岁数也不小了，都50岁的人了哈。对于这个花钱生活有个规划。听明白了，媳妇儿对你好不？好，就是他唠叨这个事，我嫌的烦呢。真好，你为什么还天天出去喝酒呢？喝酒这个事情，你必须这是应酬啊。那您这个挣的钱够您吃饭吗？够吃饭，还唠吗？捞钱不捞钱，那钱我都给他了，他都收起来了。您管账，给我一点钱，叫我还要记账的。一个月给您多少钱啊？给我200块钱，你必须得把200块钱花到哪去了，写个小本子上，还得给他报账，怎么花的，根本有时候我想不起来的，花的是错在哪里啊？那我看他也没法乱花多少钱啊，大姐。他不就200块钱一循环吗？是这意思吗？这次花200了，就给他200。你下次花1000了，我就给他1000多，你多出的花完了，剩的钱他就不知走没了。其实他说的有点严重，
他为什么这么管他呀？啊，为什么？他就是那个乱花钱嘛。你管没管？你是不是这么管的？咱们一码归一码，好不好？你是这么管的，对吧？确实也管了。啊，管了。管的原因是因为他乱花钱。啊，对。老是反正就是来逗逗你花钱啊。咱不是那个经济条件不好嘛，对吧？咱是钱多了，你买去吧，我也不管。听懂了，在咱家现有的条件下，你得做出改变，是这意思吧？啊，对。啊，你们看吧，看看怎么帮助一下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问一下这个男方，刚才我听到你老婆说你那些缺点，你承认吗？比如乱花钱、喝酒无节制，然后这些做事没有规划，承认吗？承认有。承认是吧？那你要承认的话，为什么没有改呢？现在你要改，除非就是说酒一戒点也不喝了，事情也不去做，你那个不行了。那花钱这事情呢？花钱的事情我也不是说乱花钱，我感觉花掉也是为这个家庭花掉了。我问这个问题，其实也想说给妻子听的，他自己也承认，哎，好像有点花钱没有规划，喝酒呢有点没有节制。他承认，为什么没有改呢？其实我们要看一个缺点，如果不改的话，他其实背后也享受了这个缺点给他带来的好处。这个好处呢，也是他的特点。他要求是自由、随意。这样的话呢，你一管他，他反而觉得不自由。从表面上来看的话，他觉得应该管，但是呢，你要什么都管，他就觉得好像不是他的初衷了。你管的越多，你有没有发现，他的这个毛病越来越严重了，越来越难管了，对不对？对。为什么越管越严重了呢？这就提醒你啊，你不能所有都管，集中精力，重点击破，那才会有效果。所以你管重点，把小事儿让给他，这是一种尊重。那么男士呢，我特别提醒，刚才有一点就是你没有钱的情况下，又转借钱，这种情况来讲的话，我们叫透支。你自己承担能力不够，那你做的事情超出了你能力范围之外，万一最后还不上的话，有可能你自己要还，就会给你带来很多的麻烦，包括妻子也会受连带。所以请你注意，在大的原则上来讲不要出错，小的事情上来讲你可以坚守你的意见。当然我也提醒妻子，小的事情该放手，大的原则上你要把握好就可以了。今天好像是妻子来寻求帮助，希望我们帮着您说一说丈夫少喝酒少花钱的事儿哈。从我的角度来说，我反而想跟您聊一聊，你有没有注意到他每次在给你买东西，或者说给您的女儿买东西的时候，他是毫不眨眼的，这能看得出来他对您的爱。就是这样是需要鼓励的。比如说他给您买了一件衣服不太合适，好的方法是什么呢？哎呦真漂亮，我特别喜欢，但是你看我已经有一件类似的了，下次咱们不买这样的了，而不直接指责说你看我都已经有了这样的。他会觉得我给你的付出你都不领情，所以一而再再而三就造成他不太愿意回家听你唠叨，我宁愿在外面跟朋友喝酒，因为他为你的付出你没有看到，你看到的只是背后的金钱利益。所以我觉得这一点你是需要鼓励的。至于其他的小钱，就像于老师说的，可以放一放。当然在感情生活当中，鸡毛蒜皮的事儿每天都在发生，但是不能忽略它的本质。本质是什么？有这样一个爱您的丈夫应该知足。女人要学会包容，学会大度，日子才能越过越富，对不对？好，谢谢。你主要是让我们来改变他这个消费习惯是吧？哎，对，是他经常爱乱花钱。啊，哎，还有一个是喝酒。喝酒。那我们就一件一件说。先说花钱这事儿，你有没有花过不该花的钱？我觉得是没有。没有。我不相信你这一辈子没有胡乱花过钱，因为人总有不理性的时候。如果生活都是像生活的开支一样，今天酱油应该买多少钱，那个应该精打细算敲多少钱，你觉得这个人生有意义吗？我觉得人生有的时候真正的乐趣往往就在于你偶尔不理性的冲动的买点东西，哎，这人生快乐恰恰在于此。如果你要这样说的话，那我问你，
如果一个男人给你浪漫，给你吃一顿烛光晚餐，你觉得那是浪费吗？其实也没吃过烛光晚餐啊。他虽然没有请你吃过烛光晚餐，但他的浪漫的方式不是吃烛光晚餐，而是买一筐也许你不爱吃的苹果。他认为这是浪漫，这种浪漫还更实在。如果这个男人每一分都给你抠得清清楚楚，请你吃个饭，在外面点几个菜，喝什么饮料，他都给你算得清得清清楚楚，那会过日子吧？你会喜欢吗？不喜欢。你一定不会喜欢。所以啊，任何事情都有它的两面。其次，说他喝酒的问题，酒当然不能多喝，喝多了伤身体。但如果你把一个男人改得一点毛病都没有，第一，这个男人为什么要找你呢？第二，一个人没一点缺点，你觉得他可爱吗？他就是喝酒太多。那我问你，你能不能改掉唠唠叨叨的毛病？你能吗？你也改不了。既然自己都改不了，为什么要求对方完美呢？半路夫妻本来就不容易，更何况这个男人对于你，对于你的孩子，他全盘接受你的一切。你就算了吧，你瞧好吧你。在我们现实生活当中，每个家庭都有自己的一个模式和模块。我倒觉得你们俩就这样保持吧，少喝一点酒。如果你还真爱他，想跟他走得再长一点，少喝一点，别再闹了，把它当成一个生活的旋律，我看就挺好，开开心心不就行了吗？你觉得呢？别再委屈了啊，落这么个老公不容易。当然，你是不是娶她也挺不容易的？除了唠叨之外，还有别的毛病吗？没有。你看，所以你们俩是幸福的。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60秒。老婆，我今天来到这里呢，就是通过这个事情，就是几位老师和主持人来给评价我们这个事情。但是我以前呢也是确实做的不好，但是我总归还得说是我在外边呢也得要去应付这些事情。人的都是这个做事情都是说互帮互助的，啊，你也理解我一下。但是说我这个人呢，有这些毛病呢，我要去改变一下。你呢，就相信我这一次。你看以前你也说过好几次了，你改少喝酒。你看现在因为喝酒的。好，时间到，谢谢两位，请回吧。请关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乐视视频、PPT 剧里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看这对夫妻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本环节礼品是由伊贝诗提供的水嫩保湿礼盒，在伊贝诗保湿节活动期间加10元送一套纯净级保湿时刻透水嫩要保湿伊贝诗。怀为爱情呵护那几天成功牵手的嘉宾将获得由古方红糖提供的爱情保卫战那几天呵护礼盒一份。来，我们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回去吧，谢谢你们，两位请回。谢谢主任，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主持人。谢谢两位，请回啊。半路夫妻其实能把日子过到这般滋味，已经很难了。很多观众说是过得不错的，是吧？谁家没一个小矛盾和小冲突呢？享受幸福的本质吧，小缺点都可以放过。